前几天我们刚说了这个爱奇艺啊，对投影啊，这个手机投屏收费，我们有时候也讲叫甩屏啊，对甩屏收费，很多网友都评价吃相太难看啊，非常的不耻这个事情，而且人民网、人民日报都做了评论。而最近呢，更有网友爆料出电视版爱奇艺，也叫奇异果，除了限制投屏的清晰度之外，还会限制 HDMI 外接设备的投屏内容啊，这个简直是出离大家的这个意料啊！因为当然这是本身不方便，你把手机接到电视机上，但是现在有越来越多的人呢，用这个手机的 HDMI 线连接到电视机上啊投屏。而这样投屏播放的时候呢，会弹出这样的文字，由于版权原因，此内容不支持 HDMI 连线播放而禁止，所以你只能在这个投屏的时候享受 480p 的清晰度啊。按照现在价格算的话啊，可支持在电视端观看的白金会员要比普通的黄金会员贵110块钱，这个就是代价啊。人家为什么用技术手段采取很多方法来阻拦你，就是为了多收你钱，但是你会付这个钱吗？我相信很多人不会愿意这样付钱，所以爱奇艺这样干实在是太啊，怎么说了，已经没法说了啊。但是我们也希望啊，这些吐槽啊能够让啊这几大平台呢清晰的看到他们亏损，他们烧钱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完全忽视了用户体验。用户体验是这些企业发展的根本，如果没有一个好的用户体验，那你后续的东西一切免谈。